我们的小山庄也发水了，鱼全跑了。我的鱼呀、啊，我的鱼呀、啊！这鱼咋整啊？你是排水吧？这大河呀、啊！猴哥，不行啊，咱上面憋上了。好，快快快快！这网都给撑开了。这路上都全是水了，这是进鱼塘的水口。现在道都成河了，完了完了，这个塘也灌包了。灌包了就怕发水大了，这个塘子就没了，玉米跟玉瓶啊，很多这样事情。这山上的水，这是水大硬冲出来个河呀。风大浪，风大浪进来的水。完了，这咋整啊？这个山上来的水呀、啊。这就是山洪，但只不过没有那么大，这对咱也损失老大了。我不上上面那水坝再看看去，那边可太苦了，出来就麻烦了，一点招都没有。这水啊这么大呀，我去，哎，你来点，这人进去不就没了吗？哎呦我这水太大了，这也啊，这咋整啊，头哥？我咋整？怎么整？咱鱼都没了，都没了，师傅。都已经这样了，鱼肯定没了。但是你记录一下，今天咱们的鱼没了。这还记录一下呀？就拍个照来。这几天，来过来的。哭也没用，鱼的已经没了。笑。笑。这咋笑啊？这。微笑面对生活啊，我给你们拍了啊。师傅哥呀，我知道鱼塘被毁了，你们挺难过的，但有个事儿老弟得说一下呀、啊、我饿了。杀死我，你们民以食为天。你口胡子可把你看不够好的，你说我你别生气，你这咋去了？放饭吗？这大小子有劲儿啊！不是林哥，这干啥呀？吃点小豆腐，你不饿了吗？真好。哎呀，师傅，今天你主厨啊？大碴子两腿下无王。帅呀！啊，这是新鲜的芸豆粒儿啊，它不是普通的芸豆，是花呀。花、哎、行啊，有吃就行啊，咱也不管洪水不洪水的哈。面都冻着，逮吧。每开一次加三勺，差不多了啊，把菜放里边。它一下就沫就没了啊！对，小豆腐样出来了没？有豆浆味了。豆腐好了，出锅。大碴子小豆腐了。吃小豆腐必须来个灵魂蘸料。倒入鸡心酱油，豆腐搅拌均匀。哥，你切豆，你手嘚瑟啥呀？看、啊，俺都说切挺好看的。辣椒油，大碴子小豆腐。哎呀，这口老得意了，缺点啥呀？啊，你要不是你的妈米呢？来吧，来吧。哎，我要小豆腐，小豆腐，你给我大勺干啥？包的。来来来，人这耳朵好啊，这个。走了，老板你让我啊！哎呦，我跟你俩抢。我听我林子哥这玩意儿放里头都好吃啊。嗯，哎呀，用啥呀？你旁边小甜甜辣好的老板。哎，小豆腐好吃吧？还给我抢小豆腐呗。嗯，比买的好吃啊。哎呀，还得是带点这玩意儿。
怎么样？嗯，得劲儿，薄嘴就得劲儿。来吧，哎，就行了。今天应该咱们家的鱼应该跑得差不多了。别提这事，不提也罢。来吧，走走，来吧。哎呀，这鱼啊，该吃吃，该喝喝吧。回头再来年再养呗。嗯，那咋整？你这啥事儿不往心里搁？你搁啥用？我也看了，这不大伙都看明白咋回事了。看了，净犯嘴炮。问月能有几多操？我的月儿顺水流。滚滚长江东流，别滚了！他《西游记》煮的水，赶紧吃吧，吃完这三国呀，是三国。快吃饭吧，师傅。怎么就闹腾？来我，在外地的东北老乡们有没有馋这口的？等次来家吃啊，馋懵了，管够。为啥是吃不着鱼了？吃点大闸小豆腐吧。鱼来年再养，再接再厉。来，等一会儿，等一会儿，不信了。